水晶宫 VS 利物浦。水晶宫上赛季四连败开局后紧急换帅，霍奇森充当救火主帅，最终成功带领球队保级。本赛季首轮2-0击败升班马布勒姆，取得开门红。上周三，水晶宫宣布与强力边锋扎哈续约至2023年。上赛季扎哈表现抢眼，在合约稳定下，扎哈是否能延续上赛季的状态，非常值得期待。利物浦首轮主场4-0大胜西汉姆，最近四场比赛场均打入至少三球以上，得分能力强悍。利物浦善于进攻，强强对战从来不惧，而水晶宫善于防守。主帅霍奇森是属于温和派，典型的英国男人，绅士、古板、温文尔雅，很少有霍奇森与球员不和的传闻。利物浦主教练尤尔根·克洛普自2015年执教利物浦至今，已经将利物浦打造成一支超级战队，富有激情，快速强悍。水晶宫主场优势，面对利物浦这只猛兽，能否守住阵地，扎哈的表现会成为本场比赛关键点。个人认为，本场比赛利物浦不败竞彩推荐水晶宫让球加一平负。本场比赛竞彩没有单关，稍后发出今日其他比赛的预测分析，欢迎关注。